摔倒，加速去救妹妹，加油，一二三，快速通过独木桥，请滚翻。哎呦，我翻歪了。看我的，好，你死亡没倒呢。骑上我的三轮车去救小宝。爸爸，你个小笨蛋，还是我给你扶起来吧。妈妈，我来了。好啦，不哭啦。妹妹离家出走啦！妹妹离家出走了，等着我，我赶快来接你。滑下来喽！跨过障碍，再来一个，钻过山洞。怎么倒了？不管了，继续向前，骑上我心爱的摩托车，走你。妈妈，我来接你。走，妹妹回家，快快哥哥。妹妹，哥哥是最爱你的哟，我会一直保护你的哟。小朋友们要记好，不能一个人自己出门哟，会遇到坏人的，要保护好自己哟。